小赛罗醒来，发现自己的床漂浮在空中。发生了什么事？知道的孩子们给我多点点关注。他低头直接跳了下去。天啊！小赛罗掉到另一张床上了。最奇怪的是，下面有很多床，就像一条长长的楼梯，一直延伸到海边。小赛罗一层一层往下跳，结果他飘进了小银河的房间，把沉睡的小银河吵醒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就在昨天，赛罗带着格里乔和小赛罗去海边度假。这些房子都漂浮在海上，底部有许多形状像坚果的小岛。最上面的单人大床房都是儿童房，最下面的是赛罗和格里乔专属情侣房。小赛罗看到他的父母还在睡觉，所以他决定叫醒他们。但是小赛罗走下去的时候，要经过其他小奥特曼的房间，只能在各种房间里吵醒其他小奥特曼。小赛罗跳了很久，才到达父母居住的小岛，而赛罗和格里吉奥还在酣睡。你猜不到小赛罗叫醒爸爸妈妈的方式有多奇妙，只看到小赛罗打开音响，放了一首很好听的歌。小赛罗，速度给我安静！我终于休假了，你为什么还不放过我？回你的房间去！